来签名，反对瘦肉精，反对狂牛症，表达你对我们的支持。各位，我们狂牛症，它不是说你不吃牛肉就没有事，它会污染你的地下水，会污染你所种的植物。现在过来签名，我们不要开放瘦肉精，不要开放毒美流进来。现在签名，我们就送你面包一个。赶快，面包有限，面包有限，我们希望你来支持我们签名，反对狂牛症，反对瘦肉精。现在过来签名，我们就送你一个印有反狂牛标志的面包一个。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热情的参与，我相信你们来绝对不是为了拿面包，是支持我们要反狂牛症，为了反瘦肉精，反毒牛肉，反毒牛肉，我们不要毒牛肉，我们不要美国牛进来台湾污染我们台湾的生态，以后你就算不吃牛肉都有可能得到狂牛症。